啊，它的包皮好长。要不要割个包皮？那不用，随便去吧。胆子小，他上次也是不好踩，他上次就几滴。今天还好，还比较嫩。快见啊，加油啊，加油做爸比啊！胆子好小。范范，能不能做妈妈就看这一次了啊，范范。太难了，我范范。太艰难了。还要提起来不？